直接插到了哈萨克的身旁，这样的一片飞机残骸成为了自制战队的战局。我们看一下，哈萨克开门有惊喜，先打掉一个，关门的时候换枪，还能不能够再放下一个？这个位置利剑出鞘，他要等自己的队友支援过来，身法秀起来了，虽然是三指，但是打起来好像有六个指头在做。行了，又来了一击，这是明皇那边的火野的支援 ，Matic 这边已经被星河打掉了，开始主动出击了。哈萨克非常的凶，子弹都没有，就枪你脸上。外围也有枪线，但是哈萨克这边贡献了无限多的伤害，远端的 Powerball 也在开火，这一波那位无处可躲，没有撤退可言，小小剑。还是被看住了哦 ，NSQF 的 order 往下面是拉了个枪线。Unico 这个位置不得不一较高下了，如果再往圈里走的话，其实没有什么太多好的空间，而且背身也会漏给对手。但是 Unico 完全是防守 ，Umbra 这边必须要打。Dana 已经来到了，特意身形庞大的他选择主动打侧身，但是这是 TPP， 对方没有给机会，先扫掉一个 ，Dana 顶不住了。Excel 不愧是在赛前就给我们比了一个666，这一波我愿称之为666。Excel 血量低，赛比队友已经倒了，现在他们只有两个人，他们有安全区的优势。Prolog 跳起来打，但是第一时间跳起来，子弹分散，又是一个秒杀。漂亮 ！Excel 666。